看看这个地方是不是缺了点啥？带你们看一下房子的装修进度。从2月份给你们拍第1期装修视频，到现在差不多也就是现在这样了，已经到了家具啊、电器啊进场的地步了。看看这个小玻璃墙，到时候那落日灯一打，氛围感不就来了吗？咱今天的主线任务选冰箱，但不能人家导购说啥我们听啥，我们去跟人家 battle 一下。你好，欢迎光临。你好，这个是我家冰箱的尺寸，我想看一下冰箱。好的，好的。好，这个是，那个我想记录一下我的生活，方便拍摄一下吗？好，可以可以。根据你家尺寸，推荐你这边选我们新飞这款470的拼嵌冰箱。介绍一下，这款冰箱是智能变频，可以即冷效。等一下，科技感一点的东西有没有？有的，这款冰箱运用了新飞 PS4重除菌和多光谱自然线技术和鸿蒙 WiFi 都有。那空间呢？我想要个能装的。这款冰箱是470升的大容量，全空间的除菌保鲜，像水果蔬菜放在这里可以延长保鲜期。双调式空间，根据食物的储存需要，高湿度、低湿度可随意调节。还搭载母婴变温空间，冷冻时可精细分除，制冷迅速均匀。保鲜还可以。那散热咋样呢？我们这款是59厘米的增薄机身，抵制前箱散热系统哈。不错不错，是还不错。但是价格是多少呢？现在有河南省的家电依旧翻新补贴活动，单价最高补贴2000元。行，刷卡。毕竟也是老国货了。